看这位勇士能不能在这一趟浑水的鱼塘里面摸到鱼了。这位勇士摸到的是一台华为的 Pure70，目前华为的这款二手的售价还需要4000多，而在鱼塘里这台机器只需要1000多出头，是不是看着就心动？后壳是有明显的分离，自己有拆过检查看了一下，外观看着还算完好。购买的时候描述说机器只是轻轻一摔就不能开机了，而且机器是没有维修过的，但事实是这样子吗？而这位兄弟有那么大的勇气从鱼塘里面讨机，主要之前也是有机器在我们这里维修过，而且还是2、3修的机器，最终也维修了成功。说实话，面对4000多的机器，如果能维修成功，随随便便能省下2000多，这可能也是捡漏的诱惑吧。但到底有没有这个运气呢？打开了上面的背板，能明显的发现主板的磕碰位置还是非常的严重。拆下了主板，观察了表面，确实也没有维修过的痕迹，而且看似板层的情况也不是十分的严重。大家觉得这个兄弟的鱼塘之旅会不会顺利呢？我们先把主板上电来看一下电流，上电的瞬间，电流在轻微的摆动。按下开机键是没有任何的反应，这种情况更多是内在的主板供电存在了短路的状态，这也是重摔机器比较常见的一种问题了。到底是哪一路的供电出现了问题，我们还需要仔细的查找一下。从 CPU 的部分开始着手，利用电流表从 CPU 的周边供电进行测量。果然测量到 CPU 边边处有一个电容两端都已经出现了接地，电容也是电源和 CPU 供电的线路。而且除了通往了电源 CPU 围有这条线路的电容电阻也是比较多。我们先利用 1.8 伏的供电从这一端的电容处进行上电探测，再配合热成像的状态下，马上就找到了罪魁祸首。果然损坏的还是一颗电容，温度直接上升到了40多度。我们直接把这个电容给它拆除掉，有没有可能就这么简单就修复好了呢？说实话，从鱼塘捡回来的机器，我相信没有那么简单，你们觉得呢？去除了电容，我们重新给主板上电测试一下。电流不会轻微的抖动了，按下开机键，开机的电流也都正常的启动了，还真别说，主板的开机是已经解决好了。如果2000多能用上一台华为的 Pure70 Pro， 会不会让更多的兄弟蠢蠢欲动呢？我们还是先把主板装回去测试一下。果然装回主板的屏幕并没有点亮，但充电是有反馈的，也能发出充电的声音，也就意味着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手机目前还处于不能显示的状态，但究竟是主板的问题还是显示屏的问题呢？但刚好我们没有这台机器来测试，我们只能先检测主板。双层的主板叠合板是连接了显示部分的通路，所以这回我们更仔细的观察了板层的叠合情况，仔细的观察到很明显上层连接了显示部分的信号小板缝隙明显的增大。测量了几路显示部分的数据，果然个别是没有数据组，到底是哪里出现了问题？经常看勇哥维修视频的兄弟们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来。首先，我们需要把双层的上层叠合板信号部分给它拆除出来，查看一下。果然不出意外，一出意外都是大问题。我都说了，鱼塘的机器真的没有那么简单了吧？所以想要捡漏的兄弟们还是收手吧。目前是主板没有显示，这也是华为双层主板重摔的常见问题了。看过勇哥视频的兄弟们应该也猜到哪里的问题了吧？能看到整个信号部分的小板角点都已经完全的脱落在中框的框架上面。看到这么多掉点的情况，我感觉是有点凉凉了。信号上面的小板角点直接脱落了一大片。其实这也不是我比较担心的问题，因为摔得如此严重的板层，以往维修华为的经验，这并不是问题之一。而更担心的是下层的框架也都已经出现了大面积的掉点脱落。面对如此大的工程，说实话，一般人都会选择放弃，但也意味着这位兄弟花费的1000多凉凉了。原本2000多就想用上华为 Pure70 的，结果可能还要倒亏1000多，所以最后勇哥决定只能是硬着头皮帮他尝试了。毕竟能信任你的粉丝就尽力而为吧，努力过后只能是看结果了。想要检查好上面的中框有没有问题也是非常简单，我们先把整个焊点给它除漆脱平，脱平后的中层框架，我们需要整体的从每个焊点处进行区域性的探测。果然区域性有很大一部分出现了没有数据的状态，也就意味着这一部分肯定是有焊接框架掉点的情况。测量到一部分的框架数据组织明显是出现了丢失，如果拆除整个框架的风险性是比较高的，毕竟整体高温的加热对主板的耐造性也是一个问题。所以我们采用了部分切割的方法，把没有数据组织的板层直接给它切割开来，整体没有数据的部分还是挺大的。我们直接把两端切割开来，切的过程中需要利用没有数据传输的端口，切开了2个小口，直接加热，给它拆除出来。能看到拆到下部分的一个板层下面已经完全的掉点，而且是全面积的掉点，非常的多。说实话，看到这个情况，我都有点想放弃了。毕竟除了这个板层，我们还不能确定其他的板层有没有掉点，还是努力挣扎一下吧。把拆下来的部分框架给它把焊点去除。
把主板上面掉点的焊点利用打磨笔给它磨出有用的银角，但实际有用的并不是很多。我们最终刮出有用的角点大概是20到30个左右吧，好像也不是很多。刮出了有用的角点后，我们还需要给焊点重新补上。但因为这个操作太减压了，我们就不展示了。开个玩笑，其实是素材丢失了，但说实话是没有多大信心的。不信你看一下信号小板上面的掉点情况有多严重。处理好框架上面的掉点情况，把已经裁剪半折的板层框架直回吸浆，重新贴合回主板上。主板上面的框架就已经处理好了。同样的方法，我们还是需要给它刮出有用的焊角点。信号小板上面的掉点情况更加严重，把有用的焊点刮出，再把已经断开的飞出铜线收回线球，打回固化的胶水固化，重新刮出银点，再给刚刚磨出来的银点涂抹上吸浆。大家看似好像是几分钟的时间，但勇哥已经花费了6个小时的维修过程，所以看到这里的兄弟给勇哥点个赞，打打气吧。做好以上的步骤就可以重新给主板全面的指挥吸浆了。终于可以重新的给小板进行贴合了，利用风枪的加热让焊点形成吸球，而最后这个步骤也是一决生死的时刻。到底有没有奇迹出现呢？贴合好主板，我们再来测量一下显示上面数据。目前数据是没有问题的，但最终有没有奇迹出现呢？我们先把主板安装回屏幕上面测试一下，果然屏幕也是我比较担心的一个问题。但为什么前期没有去测试，也是因为没有配件的原因，而且主板还是检测到明显的数据异常，怕什么来什么，果然还是没有显示的。目前的情况有可能是主板，也有可能是显示屏。最后等了几天，终于等到有显示屏测试了，重新把主板装到好的屏幕来测试一下。更换了屏幕，终于点亮了，但因为电池是属于加密的，我们需要利用原电池来进行进入系统。主板能成功的进入回了系统，看到这里也就意味着鱼塘的水有多浑。主板历尽了磨难的修复成功，但屏幕居然是坏的。这个屏幕也不便宜啊，目前更换的话需要1000多。但幸运的是，整体的测试的功能也都没有了问题。如果按照这样的主板维修来分析，主板维修收购800不过分吧？捡漏的价格1000多，加上了原装屏幕1000多，总共的成本也去到了3000多。对于这么一个大修机器来讲，花个3000多值得吗？所以最终这位兄弟放弃了更换原装屏幕，只能是想办法讨一个成本低的屏幕继安装。鱼塘的水有多浑，你们看到了吧？还想要捡漏的兄弟，还是不要想着浑水里面能摸到好东西。而这位兄弟就是很好的教训。你想要讨别人的漏时，别人想讨你的可能是本金。